训练计划第十一周第一个小节是反手的左肩带动训练。左肩，其实很多人以为在反手打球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的左肩是没有作用的。那么我们在初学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要学练习初学的时候，这个左肩很主要。这个左肩如果不会带动的话，你就变成这样子去打，或者这样子去打，没有身体啊。所以说我们刚刚开始初学反手的时候，把左肩的这个带上去，你就会起到很好的效果。来，大家可以跟我去练习一下这个左肩。好，两个脚张开平行，然后一把这个左肩一带开，身体就重心就稍微有一点了。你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左肩七，一带八，是吧？九，一、二、三，在带左肩的时候，这个身体的重心往前送一送，那么就变成这个样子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好，稍微快点，一、二、三，就往前顶啊，往前顶啊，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左肩带，左肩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这样子我们就有重心了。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稍微慢一点啊，再来试一组，最后一组啊，站好，后脚跟抬起来，左肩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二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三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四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